Sondre Sochertongun, Zictenna, Dixlum Marajerba, Consulta, Tenderton Beach, Chermbi, Sambrand the Bottom, Chedenders, Walden Savi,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bsonti. Scorson tridier de salde sur quand nous endorsons gare que ça pas ma cara jimbogne herga sozra nam negotir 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 la solva ande nzaulan zibi jandun chorni tan Tuji long tonyam bim tangava, Nakchuda tambar repeater juchan. Corndi chukar tobi launchinaba, Trimmy the good zera javla solva, and keep shack and chinandola, gypsy theory. Trimmy the good zera yon to let two theorems of the water launchin and amki nam jurpa. Jimmy the lambi javla solva, and Parbanji to no one sugar to G and Trill. Drova Tarlan to the beat of Honam Cho, and did the Tondon Honchan and Aljuruba. Jimmy the Jerry, Mucker Solva, and Chester Jerry, Tibo Javala, Nostra Tribute, one sugar cow, so I'm from Dungalan to Lurgu. Jimmy the Chudia, one Borosolva, and Toma give the Serenia Bouton, Mantle Manor, Monsumondon Zadapa, Savi Lama, Dirser Chudiji, Stambinimi, Javla, Solva, and Samso, Telencoron, Jeremba Mala, Conumsan Turkish Tonbal, Honchinapa, Nardanon, Zobalim, Dilesel. We are meeting a clown for Solvan, Tonjiner Gombi, Shenleva, Semlapo, similar Tonjin, Biron, Zelaston, Rava, Gombi, Trotseter, Nipatan, Hertulotimium, Shodaba, Voyon, Domil, Zelam, one Bereshan, Chivuchan, Quetambi, Jelson, Salm, Zapa, Lami, Javla, Solva, and Scorson, Tuji, Shinji, Labdo, Sol, Tonjider Gombar, Tobar, Shinji, Lo, Rixel, Zenkam, Salapi, choose the Domi, Tamtan, your baton, Kanamzan, Chirki, Moro, Tim Chotan Barngai, Jivson, New Titan, Jarsa, Quarta, the Ne, Choman, Soso, Rankala, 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 Gomza, woman Chiji, Yaji, Potrana, Tirsum Sergi, Kanji, Onyed, Ransom Churka, Monsamaton Zadapa, Stav Lama, Namla, Solvan, Shestarazon, Yelno, Tabaton, Monsters and Be, Semni the Troll of Anton, Vardo, Gotasalaron, Hibar. Tirsma Dirsa Namji, Triji, Chinti Ranji, the Tolvaration, Namkatom Nyambi, Simpson Tamchi, Ton the Yont of Zombie Sanji. Skirzi, Hirnatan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forts in Danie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which the Zobachim Bolonsinia, Tik Mundu Tree, comes on La Mizalon, Zimdin, Indian, Chabrishi Bala, Tomer. Laton of Arthur Jonton, Tamran Jukton, Tonsumio Ballet, Titombo, Laton, Son, Anibar Jonton, Shabak Camien, Anibar Jonton, Shaban de la Tomoshi Mundo, Tamanangur Mundo, Yamlin, Murzi Chalniel, and poet Tonsumio Ballet, Titombo, Sonia, Aniba, Tamanangur Mundo, Shabak Capt, Tela, Tamanangur Mundo, Telana. Lam Tamchi Jermer do Jabson Droa, Tabachim Bushanchim Chok the same Kidba, Gaskina Digib Jonwa, Dorji, Saint Gomdi, Tankin Sosa Bamandel, Dudje, Chichert of Chodba, Cassili Sosa, Stopi Kiranjil, Shavi, Tabjin, Tarsim, Bablamin and Jerton, Trio Bali,
东部什公的送的他别人日吧出色吧满着节吃的些吧个的啦说那么当一些节做你马做呢特把你等节上节个你木头边呢得到出色过去出色吧了jalwa tham kila tukji chewa niji tabsam ji machapa sonwa yenjang di nani chok de jerba chok sang bi tham de mandir danit yensil ta taga mandir dala dubi mandir tam chobi mandir ni tandi jibandi lula se gunure tarta amdurna yok taga mandin de terang kaps jubi mandir de karsan kong shet sarner ta terang kaps chobi mandir sheba kaps chobi mandir de la mandir ker jeta mandir chotsel nambar niyo nan ta ti mandir jedu shet saran chotsel chotsel dalana tandi mandir tega amuktin tefsini tarta skrsum ki mandir ranjon tarta brwashe bak kap tela shirki mandir ta lonski mandir ta turki mandir sum yonananga tandi karsa re tati mandir قسم جمانجر تكارس كون دفشات سراتا تيرن كابس شرنا صوصا بي كابس تا سيرنا مينز كسي غنرياتا اندورنا جيخ صما تغچ فيخ صما قد لغبا ترتور قتل شبا تاتي كاب ينوتا ترينجيس 典礼弹根本上是祈祷弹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雅麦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继2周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3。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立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及其往生法分3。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2不共立前行。那么此又分为诸圣道之即时皈依、屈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损言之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断除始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6个科班，而前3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4积累之量共曼扎乐引导。那么此呢，就是为圆满福慧2字是无法证得佛果2生清净者2生之理，就是必须要积累质量之理。那么大慈大悲三巧方便的佛陀宣讲了很多积累方便法门，而其中最殊胜的就是莫过于是供曼扎之理。那么供曼扎呢，就又分为所修和所供，分为2种。而所修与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所供。那么所供呢，又分为曼扎的支底和供养的方式。那么曼扎的支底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供养的方式。供养的方式呢，以曼扎为所依，按最终呢就是说供养3生的方式。那么此一宣讲完毕，附带性的讲解曼扎的这个供养的这个质地，就是质量、接近和它的这个陈列的要这个庄严，陈列要这个庄严。那么此等方式，今天继续做讲解。哦也，当地公众那么小龙那个的像颜色。今天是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做讲解。
Oh, yeah, that is the reason. Mandarin Bervi, Mbelwandi comes near down, draw la sopa, Mandarin Bervi, Ranlam, Jurba, Yona, Mandarin Chundri, Nyavayan, Yon Dutani, Mashajan, Sarva Kuni, Bill. observa con imbergoso 在供曼扎勒期间，用青稞、小麦等谷物供曼扎勒之时，如果自己经济富裕，绝不能重复使用陈旧的粮食来做供养，那么完全要用新鲜的粮食做供养。哦，也对。他的曼扎登贝瑞卡是捏当做拉苏班吉曼扎贝瑞切纳。ta ran lan jurwa yonnan mandir kim chondre nyeba yan du tanne mafshi mafsha sarwa khona tundum bergo son ak ta ta mandir te mbiri kaps ta khwerna nima dendrik sams ta di mandir nangan chondre Jijin and Datan. Taganyama, the Hara Jid, the Sarvat, Sarambijin and the Timda are going to Tati, Chartin, Yonat, Nudi. The Chartin, Mina, Jura Mina, Tat Mandir, Chondra, Sik, Mandir, Bumtirk, Ranla, Tayarambina, Chochonari. Chartin Minatari, the Chartiana, Nima, Dendig and Sams, Mandik Nangan Chondrit, Nima Hara Jida, the Sarvatsara Gigi, the girl, the Mina, the Zosa Chartin Mina, Mandid Nangan Chondrin, the Vasti Mandit, the look at that, the Chondrin, the key, Chak Tendu. Tor Jojin and the Yenerini, Tagaki, Chakan Tor Sontiga, Terang Tsutsuke, Arnema, the Hara, Jita, the Sarvat Saralin, Jijin and the Timda are going racing. 在供曼扎期间，不管你用死青稞或小麦供曼扎之时，如果你的经济条件就是富裕的话，就不能重复的用陈旧的这粮食，而应该用新鲜的粮食。总之，在供曼扎期间，比如说，那么你经济条件允许的话，7天当中就应该更换新的粮食去做供养的。那么，当然你经济条件不允许的话，在供曼扎期间，当然就可以就是依旧的供这个粮食，那么就是陈旧的粮食的。但是，比如经济条件中等的话，比如说你的这个供的这个粮食出现这种破，或者说或者成这个灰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就应该更换，而用新的粮食去供养的。哦，也对。第二的，他那地方，学习当龙镇拉苏巴人巴东啊个，真拉苏比中的上的。就把说公共的下乡，人给这个的中呢，龙学把说没下说，下面人的说，这样的供养之后，将所供的粮食是给鸟类、苏类或盲人或乞丐等，或者是堆放在佛像、佛经和宝塔前，就是说等都可以的，而不应该归为己而自行使用的。我的，他的，第春至年娃也是蛮着出产的切个的，人个年娃还是鸡，这个这年娃还是不烂的，这三娃吃了鸡，等于是产这个地年娃的他们记得，是说个陕西，这个龙啊，当生活来说吧，都是带回来的，人把多呢，吃呢。他们呢，天呢来说吧，种的上的，就把来说吧，多呢，工人的都是带下过的人生。
那么，比如说你在这个供养曼扎知识成就的，而更换新了以后成就的这个粮食，你可以布施给鸟类或者苏类或盲人和乞丐等，都是可以的，或者是你可以堆放在3所以之前，都是可以的。我也对，人给得的从那龙学把说，下面人说个他的人给才来的人给咱同等于，是没人都说个的这个人呢，工作来也来他。choban bi tsan ren ne kom choban choban bi ne te rang ta ten ru long shi de manyan so ma xia so 而不应该归为己有而自行使用，比如归为己有就是自己保管自己吃，那么此等是不允许。为什么呢？你已经供养给三宝了，因此这个就不应该自行使用的。哦呀，对，mamjur na chimjur win chut de chondre jiwa da。我说人那不提不起个，穿着困难呀，样呢样的不讲，让人热送。如果经济不宽裕，就根据实际的情况，适当的更换所供的粮食及贡品。作为穷人等一次供养的这个粮食，反反复复来供养也是允许的。哦呀，对，让了，就说有现的，他马上呢。这个样的样等本那等么样的，这个就是话等你明那他，但韩国他们这个不是嘛那，我打的从这个可能样的样等本那小那的送。经济条件允许而宁死心不去供养，这个是不允许的。如果经济条件不允许，而且是没有这个条件的话，那么这个贡品反反复复来供是可以的。哦呀，对，刚打样啥子当有不下真。拉索巴他们吃的啥的，人从那里下去，格格拉索巴周上不起人拍的不，今年就让米比我拉索比热当，拉索巴热当，德尔西特那德尼基像什么人是路吃的不为，不你比我们那来讲呢？Satan, sama la sope叫我容为送话人接送。不管怎样，先要将贡品中的土灰、白纸、鸟粪等所有的杂质清除干净，要做到手工物就叫清洁，并且用藏红花等香水浸湿后再来做供养的。对于一贫如洗的穷人，或者是真正能够观想一称中有差数差的这个，而做一环供养的那些泥根者，佛经中是开许可以供养土粉、瓦泥等等的。我也对，撒旦什么了？说白叫我来说话人接送，然了有人的就人家说是东没办法，人家当我们把那说白今生点隐没不过呢，因了西班呢，人过人给过来因，马子日当。忙他们今年300人就比出一档，300人就用的是说送去，做不了人吧，说马送别，人个看出的不做，送出去是些巴达，你经过嘛，人个咋子的，你嘛就知道这种说些巴达，对人的。rongi kagdam batak jalni zambo rangi shete tjir ngosato lomi sirsa komchulam pelwe mo son bastar ta marla sopi katseta rilwani katsasata rilwani jamarta marmin bersen laksan rang ke sawa sonam sapi jembe shong gonri son 而自己拥有万贯家财，却舍不得用来上供下施，反倒摆出送粥、观想等种种享受的理由而自以为是的那些人，其实是自己欺骗自己。而且主须部国窍诀中明明说，勤接美妙的贡品以及培植勤接妙于供。
而并没有说肮脏无灰的贡品。因此，我们绝不可以将自己的残汤剩饭等肮脏不堪的物品作为贡品，或者说好的请客你给自己吃，渣子作为供养，或者磨成做生锈食欲的糌粑等等。诚如往昔噶当派诸大德所说，切切不要自己享用新鲜的部分，而将发霉的油饼、发黄的菜叶等供养三宝，将有辣味的、腐烂的酥油等作为生锈，或者做成酥油灯来供养，而自己使用新鲜的酥油，这些都是耗尽福德之因，所以必须要坚决断除的。哦，也对。但人多呢，但都蛮着几个是难着。他们呢，人个他出生比，他出生。个咖啡是古努的，多那人个人来有的人到那的动么子，这个人木巴拉说吧，金城，这到点点么的，忙不的，忙不困难。Yinlam Shibana Rango Korayan sonata, Rangan Chodam Murada de Taga Damubala Subar Jimson Shida de Tata Tim's gone in a day, Mons Tachi Tatila Ngadam Shinlab Jakai that the Secondria Tata Sag Soga Cheka Dorna Tachi te chize gonere sar do la so ba ta ta la ta chi ngakda sharja ge shinji lab da da shin na ta lo ne ri ji zin da ta ge rang gen chod mawra da da na te da du ga ti nyang nyong at tam chi to na sa so tam chi to na ngakda sharja ge shinji lab na ta lo ne ri si de tar ta shi ka ka yi jitan rang go de kor ne ri si。总之是，不管你是供曼扎或其他的任何资粮，自己有而反舍不得，那么这样是不允许的。那么总之，不管是怎么样，比如说有的话，反而泥色之心，那么泥色之心对这个土石用手印或者周夹子，这样是可以的。或者是有些肮脏的这个植物，仍然用手印或者说咒语夹子，那么这样去供养也可以的。那么这种也是不允许的。哦呀，对。तेरे माज़ दे जितना मांग थम चिन्ने ज़ां मर ज़ारविन चुपी से दे ताँ चुपान दे शिपी कास ज़ां माज़ का नते ज़ारन ज़कन चुपाज़ रगोन रेना मार्ट तो जगह से ज़ोक बर ज़ारविन चुपा ज़ों मेन रेने ते ज़ामा必须要这样做的，也虚部中和窍诀中明明说洁净美妙的贡品，所供的贡品必须要洁净，必须要美妙，而没有说肮脏这个污秽的贡品，并没有这样说。哦也对，人个看出当不做说确实是是吧，这个丁家他也来满着人毕竟在等去吧，新年的马里斯。那么自己的这个残汤剩饭，而就是肮脏不堪的，就不应该做贡品而做供养的。哦呀，丁家这人个看出的不做说确实没是吧，当送等着送我看这些个说我们前南巴个这家的zapp go啥呀个he go个是个。那么，比如说自己的这个残汤剩饭，就肮脏不堪的，就是说物品不应该做供养。那么此等你们要谨慎，你们要知道，不应该以这种去供养，做供养的。哦呀，对么的这些说也是前南巴看出去把一那的有个这个不做这个说确实呢。这个大家晓得活人的，对么的要紧，这家的马特巴子，
azab gosa ya ke se 那么此等你们当中有禅堂做供养的，或者你们的僧饭当做这个供品而在做供养的，这种是有的。那么这个是不允许，应该谨慎的。对，这这个是呢，人那这个怎么下来出发这个送我那嘛多做不了下来出发这马送的人送或者什么这个等着送个点的，这些说过的日子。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因为虚部当中也是清寂美妙的供品，而没有说肮脏污秽的供品。华智仁波切也这样做了讲解，因此这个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对，这个满人避难者，他们那样人个他出色，出发刚张博先那样的，这个怎么这个这个这个也觉得感情的日子。不管你们是在供曼扎或者是机制其他的供养知识，总之这个供品非常洁净，去供养是非常关要的。我也对面的人那么多，或者那而且前那个人家家里人的人那的，或者那什么里，这个什么里我对他说了，这个什么去有点密，对这个你的za trani chira da ti wa ma na ja da da ti si si da chi ma pi pro ma ti ne tram pe yang zo yi da chi yo pi ya wa ta chi yo ke se da chi cha mi ne ma za da de no ka na tram pe da ti da yin yan ma ri se 比如说你们在做饭知识，或者做饭和做菜知识，比如说这个菜有没有熟，有双筷子今天来吃了没有熟，有扔到这个菜锅里，或者说这个熟了，就是有扔到菜锅里，那么这种是不允许的。我也对面的人呢，对，这个咱们是连筷子都要客气的呢，他的筷子任个他们任个是的，中国个记的。 지티 정권의 신통도 다른 지역도 도면 그 뭐좀 그새 말안 리더데 와만은 리더네 팀다 야 그새 比如说同样的熬汤知识，那么这个汤就是香不香，就看一看这个味道好不好。那么就是还没有开，或者味道不好，又把这个倒进去，那么这种是不用。中国那个吃的精通，他们说嘛没路是的马上绿灯这些。就是用勺子就尝尝这个味道，还不行，又倒在这个自己的汤里。他们的옛날에 나 아니는 담바 근디리다데 사마도 티 어떻게 쳐서 건을 셀하는 것도 여러 나데데 니 카라가는 카라가 티다체 니르스케데 세데 다튼 쳔메크 산데 마라메데 다 칼리포 하르자데 정정의 레시 就说你这个就看这个菜有没有熟，或者是味道可不可以，那么就是尝一尝，尝了以后还没有熟，扔在锅里，又把锅盖盖上，又开始去熬。这么着这个팀달니 감초생 디지터 팀단다 우리 감초생 디지터 그거 뭐마 어째 팀다 연지들이야 그렇게 어째 자체가 사카나 손디서 나서서 손디 다지 그렇게 해서 자기시 그렇게 삼촌다 원들 기초 세대 산시 차우신 단세 그렇게 삼촌다 어때 나서서 신진다 팀다 야 그때 시작할 뭐마 감초 든지 레시 禅堂僧饭就是这样的，比如说我们去这个馆子里吃饭，有些去汉地以后就是这样的，自己做剩的就说上师我供养给你，那么这样就是供养给我的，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僧饭，禅堂僧饭。听的这个啥概念说的呀사마시 초만 하가던데 다 우선 초만 하간지 뭐냐기는 산시 조당 확시 고스던 거 세대데 대고 다니는데 팀다 요느야 감초체게 팀다 인연 말이시 那么去的时候去
饭店吃饭知识，剩下是不用的，上司来这个供养给你，你也分一点，就这样有些做供养，这样是不允许的。也对不对？这看出对不对？当我们拉玛人呐，这公司个业了这个教你人呢，对不对？人说的对不对？看出出版人呢，都是说人家的马来西亚。因为上司也是皈依做所皈依的对境，因此如果那么吃顿禅汤剩饭就不应该，就是供养给所皈依的对境。对。这个不做事都觉得但是人个拉话没家的也是吃吧家节，这个吃吧相节。吃吧比较难的，你们在吃个台湾那的，怎么个那是？肮脏，比如说没有洗手去做这个贡品，或者说没有洗手去供养贡品，那么此等就不允许。对不对？这个的吃吧个的呢，的卡钱的简单的，但要卡钱的简单的，卡龙叫简单的，他对不对？吃个台湾那的不做。大声的那人呢，他们这吃吧是比较是年马人呢，这个因为吃吧比较是卡工的，那个因为那的azang的他们那的，因为的人呢，他们那样那拉话的人的，就是对卡龙马讲那，咱嘛，他我这个你这个杂志是呢，他也是工作了，做什么吃吧比这个咱是过的日子。那么接着就是肮脏，比如说自己的口水或者口气就没有染污这个贡品的。因此，如果在贡品之时，要么就戴上口罩，要么就用披单捂住，要么就用衣服，要么就用手捂住这个嘴。因此，如果自己吃的，那么给自己吃的和供养三宝的，应该供养三宝的更应该洁净的。我也的这个不做面的对不对？这个出版比如讲是，然后。这个我讲吃吧就吃难的，这个等事就吃难的，等事就吃难的。我打这吃吧也是在马儿过那些，然后这个拉花是接待的，这个拉花其实的拉花吃餐子的的，是给单的，是给单的，但是的吃吧吃个多少，等事吃个那少。这的的是话研究的，不做事情都就定的，人个落实的定的，就年的嘛人呢，做那类型。比如说我们在供这个贡品，或者是供水，或者是测水，那么这个时候必须要洁净。有些人就洗手以后，有些人就是开始就是说因为手洗手以后是湿的，手以后这个就开始抖。那么抖的话，你这个贡品完全你手中的这个水便会染污的，因此这个又称之为是肮脏的。哦呀，对，这个等时咱们吃啊，就是吃这吃个大，吃这人吃比这有些吃有把人他们知道呢，但嘛的这啥多啥金嘛多，国金多少钱，你就说南看多少钱的，他们的这吃吧是这样的，这吃个这个吃吧吃这个点嘛的，这吃个到那的南多少钱的这个就。사진berg 토던 조진다다나 그거 지금 막상 조진다다나 그거 지금 초밥자디 초밥자 그거 그 칼락티 가든다 뜻하가나 dimja 인연 말이시고 那么同样的，比如说你所供的贡品，或者是供的这个水杯，或者是做贡品用的这个盘子之类的，那么此等都不应该放在地板之上，或者说经常就是说行走的地方或不干净的地方，都应该放在干净的地方，应该这样去做的。哦耶，对，这个对。Dirman da chakana yara choba chasa ga dirman na rang khalak thajin da na gardin da chakana khalak thajin da taga chi rang di na da zama za jin da timda inyan maris 同样的，比如说你这个做贡品的这个盘里洗手啊，就是说这种也是不允许的。同样的贡品的这个盘子你自己吃饭，那么此等都是不允许的。哦呀，timda这个rang 치즈 있나 야는 초밥샘 지지 랑라 치즈 초마즈 있나 땐 초마 야랍샘 되게 치가 니디아요 비트 야랍샘
这个样人个价值有哪价这个通处的有哪对呀的什么，对不对？年的嘛的是。比如说你在供水之时，那么所剩的是神水，而且神水去供，那么这个是不允许的。而且这个神水也是说，比如说这个水也是一种浑水，那么这样也不允许去供的。同样，你这个喝茶以后，比如说你要供茶的话，自己喝剩的这个茶也不应该去供的。哦呀，对，这个因为给天不真，这个大这咱们里搞是。当然了，咱们的这个的里，这个当然了，康武记、我记、拉花记、地切的地，当然它差这个马头呢，咱们的呢就今年的呢，他们人出版的呢就今年就那里呢，这些东西咱们里啥的，还是地上人个看了不是那个呢，说开个是讲的，等于出版呢做画面呢是搞那些个。那么尤其你们要谨慎的，比如说你们一边做饭，那做了饭以后，一边就比如说洗脸或洗头或者洗手。洗手只是虽然没有故意，但是这个水会这个就是洒在这个就是说吃饭的，或者说你做过的贡品之上的话，那么这样会成为肮脏之物的。因此之故，那么当时就说做饭或者做贡品的，应该就是割开。不染上染污这个贡品或菜，或者是所做的食物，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对么这个这个感知是可能人啊，吃出嘛子面的马子蛋的面，这个讲出嘛子嘛多马子蛋的面的，这个人出嘛子嘛子蛋的面之间的这个一头他们门里之间的人呢，他这个吃的出嘛的那个吃之间是马的东马的黑的，这个点出来的也来工作了说进来的。或者那人个餐厅呢，家子用子马多面呢，这家的吃个呢，他们家抓起马轮呢，这个家餐厅那个家我当我这家子怕了黑的，这家子他去看不见什么子还是黑的，这个点出嘛，这个人出发因的那的，这个人啊这个或者那多嘛子家子的人出发家子是，然后300西米呢3出子马多毛呢，第300地那个这家子怕了黑的，这个点出嘛，这个人出呢。那么假设说，比如说你所供养的水只有所剩的水，或者是供养的茶所剩的茶，或者是供养的这个做神修所剩的饭，那么这样的话，真的是没有任何办法的话，那么这个比如说生水的话，那么这个水就先倒出去一点再去供的。那么这个茶的话，比如说你这个卵瓶里有这个茶的话，只有这个茶，除此之外没有办法的时候，这样，那么这个茶稍稍倒出去一点以后再去供的。同样，比如说你要做这个使者生锈之类的，只有这一点脏巴的话，那么这个脏巴团你就是先扔出去一点以后再做生锈去供，那么这样再做的也可以的。哦呀，对，对的，过那的，你就我嘛，人个啥子的，你嘛穿着，just 说些进来，点的年的嘛，对不对？那或者那。다 지금 뭔지 가든 바닥에 잔네 무슨 보는 것이지 특히 얼모사 다 지금 리다는 야란치 마리노 랑거시 다 그러나 얼마스 마스토 촌마스 마스토 맨나 디 촌마 그 세로리요사데 꼼초람버 그 지금 세로림 지금 메사 모산데 어떤 랑거시데 팀다 신년 마리스 总之就是好的自己吃，而且所剩的去供养，这种是不允许。往昔刚当班主事也是这样说，切切不要享用自己就是新鲜的部分而发霉的油饼或发黄的菜叶做供养占卜，这种是不允许的。哦呀，马拉索比卡萨的，日萨尼这的马面不这，这个亚萨这个里面萨，马卡萨这个的人个萨瓦说。这台现在那人说那么些别个接应那里呢，这他们这都上过那里是。而且就是有哪位的，就是腐烂的所有做神修或者做这个所有灯做供养，而自己就是享用新鲜的所有，那么这样是不允许。这样去做的话，只是所耗尽福德之因的。哦也对，现在当多马拉说比教育这样，人家干那样。人个在为出怎么的，等于些高层考证的，你这个阶段的，别人的那等于重要可能，这下头个个是。此外呢，做生锈和石子，
实质是的这个软硬的程度一定要做成与自己使用的一样的。昨天也讲解了，那么此处也提到了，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对，做他们来说呢，多人他们是办的没问题，就拉这个下呢，我的去不么，多人他们是进，都别去上班，对不起的人生。不能考虑渐变一线而做成软软绵绵的这个狮子团的。阿底峡尊者曾经也亲口说过，西藏人是不会付诸的，因为人们做的狮子团是软软塌塌的。对，是上班的，对不起的就人呢，我那说那么上班了，吃不讲吃不人的，这个才的空气的。我只承认在老板没得上班的，人家尊重你呢，做上班了，吃餐面用吃，拍了玩意，朋友三级没吃的，用吃的样，但用吃的样，但等说，不是诺的，叫说的老板的是，这这边。c'est tel du bail c'est yan variant yan tabatan to tabaso mepi sambatan yayon chanchok mepatan chenat mjeta fudel so tochma so mandi bata makan bata hajan contre baso mayen per chotter ditan de chola val voilà soba mi per che wa la soba mi per zihen yetonwa shago son。此外，尊者还这样说道：在藏地仅仅用水来积累福德也已足够了。在印度，由于气候过于炎热，就没有西藏这样清净的水的。只要自己能够精进，那么以供养清净的水来积累资粮，也会得到想象不到的功德利益的。做水供时，将7个供水杯等供器认认真真的擦得干干净净的。排列的时候，间距也要适度的，不可有过宽或过窄、东倒西歪等现象的，并且水中不能含有谷类的灰尘、汗渗等杂质，水器中的水也不能满满当当或极度不满。供台上不可有溢出的水流等等，一定要做到精致美观，令人赏心悦目。哦呀，对的，对我们这大体有这个吃这个呀的等吃这个也是都是干不连着上去哦，是关于结婚这个没想起这个要嘛的呢，对的，这个吃这个咱们这个人个。尊地接待的这个亚了吧这些啦，是人出他们呐，他的朋友我们三级没吃吧有那些事。真是这样的，就是用这个7杯水去供，7杯水去供，你经济条件不允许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个是条件是很允许的。以清净的7杯水去供养这个上师三宝，一切祝福的话，那么所做的这个功德利益是不可思议的。哦呀，对，这个我且当时我给啥钱的，那对不对？因为代理这个车个样对不对？没可能买到，这个我给啥钱呢？这个吃零呢，上帝说，当吃的中国人个样的记得的，吃中看跟上帝个这个的。大生也人吃吧，人生比的的，这个的吃什么的，叫可以用进来的，对不对？一个有大，对不对？我们大的这个大这个还是那吃长无的，干不了全部没那的，但人个我们出生那个但吃的点呢，对不对？吃什么的，吃吧比起到我们。양나리데 탐 조지 송하다데 자그나 치즈근 쳐바지 고선나 치즈화도 마스터는 치 자만디 모체가 보고 사차데 지금 바용의 거는 팀다 치 자마 팀다 박수고 마기는 뭐마 요단 마이는 속니 데스타운 쳐바신나
다 삼지没吃吧，那个做就那意思。那么以前在藏地是这样做的，现今不知道有没有做。比如说藏地的那些牧民，或者说种植藏地的人，去这个调水知识，他把这个桶水舀满以后，就是这个舀满以后就是供养三宝，就供3次的，最后再会调水。真的是这样的话不劳累，但是也有就是殊胜的这个供养，有人积累很大的福报的，是这样的。诚如刚才阿底夏尊者所宣的，在印度像供水的话，因为这个就是污染以后没有清净的水，而在藏地的话就有清净的水。因此，如果以清净的水在供养的话，也能积累很大的福德的。哦呀，对是，但是当印地吃吧些简单的，这个人跟吃吧打上等层的，你们的吃吧比如讲是诺的许多一话六八十些节，当然了，这个打上个。等次的tal dribbi这样的呢的，var yen machin haran taran thora minus，这个样子的多的呢的，是是个 two machin 的，大这个等次个七雄个这个 var yen 多的等于一级的呢，这个的等次的 dribbi 搞是。是个亚人球，是个马人球，是个湖南球，是个家这样的的，他们讲强球没吧？他们这样的那是对，相关的这些。所以说，应该就是说去供水的。那么供水知识，供水的水杯一样的擦拭的干干净净的。那么陈列知识、排列知识也要整齐的。那么这个，比如说这个供水杯的这个宽窄呢，就是以。供水杯的大小而就是要定量的，因此如果排列知识不应该东倒西歪的，排列应该整齐，应该这样去供的。哦呀，对，这个，但是，等次人都说，是搞是等次的，是的，他这个伦巴的习惯的，伦巴习惯的，等次的伦巴的。的西单边，这个呢，吃不了个单那个呢的，那我这么子吃到就，这还是10吨多就那里，这个当时家里的，我们把这个的，我们把的是咁多的嘛，人家是验证的是的，12个咁就那里。对的，这刚才在家里的等次的，当我你们吃的吃个的，刚开始的，这刚不开始是但的，都是个开始吃的是就那里，热蛋呢的，能够我们不个样子有的吃的领导有那马人呢，听的个呢，但第10多些呢，10多拉波子的些个呢这些。那么擦拭知识，那么就是比如说刚洗完杯湿的时候就应该擦拭，这样擦拭的话，你们用供水以后里面有一个这个就是垢的，那么这个垢就很容易清，但是有些人就图简单，为什么呢？比如说把这个供杯稍稍塞一下就干了以后再擦的话，因为就不需要就是擦很长时间，这样的话你们供水以后里面有个污垢，那么这个是擦拭不干净的，因此如果擦拭知识乘着这个供杯里是湿的，而且擦拭干净。对不对？这个打上等次的湿的了打上我这个年本的那个塔就真的你那个塔这个湿等等，塔这个湿的个他妈这个哈尔呢，对我们那我真讲不也换人家是真的有的，这个下站的人对不对？印地跟那塔个湿的人对不对？也打的呢，热的呢，当我讲这我只有那的，即使的塔这个湿的地方是，等次的我们不对不对？人就真的对不对？也打是。那么以前的话，也就是说这个擦拭这个供杯只使用这个涂照例的这个灰去擦拭的，那么这样擦拭以后，就是说这个杯就是供杯就会发亮。刚开始是用这个涂灰去擦拭以后，虽然会发亮，但是最后这个供杯的杯会就是变色的。哦呀，对不对的？对不对？印地个呢，但是这等次的实际的我这个当地我这我跟村人的。而南边的是的，他们是不的，这个东西，第三个天将不这个我也是当过的，这其实呢，东是不这个是单边，那个是不我龙巴克是不这个是单边，这个那个第二样的是我们不吃这个是吃到就得是到就那，这个天将不这个是那第二我吃了就到的，那三万的人，他们在说的，是这个你的有这是。
茶杯知识，那么就是我们藏地茶杯知识，首先是用这个铺路或者是很粗糙的去擦拭，这样擦拭的话，因为供杯里有这个污垢，或者它是一个锈，供水以后里面有个锈，那么这个用粗糙的就铺路或者粗糙的这种去擦的话，擦拭干净。最后用就是说很柔和的这种柔软的这种毛巾去擦的话，最后就会很亮的。因此，这个茶杯应该有2种这个茶杯的这个布的。我也对不对？这等次实体都是这个。这个等次这这个搞是呢，这马上这个要用强做面的这个玩等你创的呢，等你切的呢，然后等你创的，你们这边的玩切创和年的嘛的这个。那么排列这个供杯知识，那么就是要正气的，不应该就是东倒西歪的。同样，只是供杯这个陈列知识，就是说这2个中间的缝隙稍稍小一点，而且那2个中间的缝隙有稍稍大一点，那么这种也是不允许的。我也盯着这呢，这个等次切娃子一拿，等次这个玩呢，这个有啥咱们就玩真着可能的，他们玩草嘛的等次切娃子呢，打上会那等这个等次呢玩这个这个是叫啥的可能的，这个等次冲着一拿玩这个，但你这个的但三八这个呢这个就玩这是对不对？第等次冲着呢，你们这是你的后来还是这个这的不像呢，冲着呢，对不是玩子有过的意思。那么供水杯就是陈列知识，它的这个宽度之间的宽度，比如说大杯的话，那么中间的宽度应该是一指宽的。比如说现今这个金堂里的这个大杯的话，那么之间的这个宽度应该是一指，那么一指宽它之间的宽度应该是一指。小杯子的话以你轻阔，那么它的宽度应该这样去陈列的。我也对不着这个奶奶的起床玩起床的，这这么是过的，说开用劲的，也马来劲的，对不着年的马来西。那么陈列知识它的宽度应该保持这样一种宽度，那么就是说陈列知识应该整齐，不应该就是说东倒西歪的，不应该这样。我也对不着这个或者呢，你们这像啥这个看例子一样，看例子这个呢，你们起床是有呢，但第看例这个这个还是像就过的，这个他看红拉看一件的，也看我土拉看的，你们这买呢，这个这个还是像就得过的这些。比如说你的供桌的宽度，以供桌的宽度就应该就是供在中间的，而不应在边上，就是要掉下来的那样子供去，不应该的，或者说完全就是靠在里边，就是好像要就是靠在里面般的，这样也不应该去供的。我也对这个或者呢，你看里边呢等下是等那了，说莫是了个别。这些草嘛的说模式，大概一般的，听人就那这像过的意思。比如说，第一个供杯跟就是说这个供桌的这个比如说是里面的有这个2指宽的话，那么其他的供杯应该同样是2指宽的，就是应该整齐的。哦呀，对不对？这等下像你对不对？拉马人不吃，等着那个么，我冲的拉马人不吃，根本那等下像不对那人，等着拉马人不吃个，等着送点。拉马人不吃个，这个是根本个那等着送那人但是这个人看不我送的这个从个个比较지금은 동탄은 코로나바 탐지 중근 캡슐 코로나바 탐지 금당 같은 그 함는 옛날에지 那么此等供杯的方式是以前喇嘛仁波切在我在小的时候就这样供过，喇嘛仁波切讲解的。喇嘛仁波切是由长给爱仁波切所讲解的，长给爱仁波切是由堪波安秋和他的上司就是金面东欧等等的，金面东欧等等从跟开就他们所讲解的如是般的供法。对不对？这呢，就把像等着过呢人呢，这切切个样hin嘛人呢，没hin人呢。的过的日子，那么供的方式应该是这样的，因为你们不懂，因此只顾供的方式应该以此方式而去供的。对，这个等事儿个呢，吃陆地个，还什么讲究呢？是伢子嘛的，个呢，第等事吃我的呢，其他的什么在，差不多有那人呢，但是那吃有没去单，第什么样吃的陆伢子嘛的，什么样吃的陆伢子嘛的。这个什么面子呢？等是吃我的呢，他说模式咱们这个也那样看嘛去。
天天是那地啊地上，这个这个多那是啊，门部那这个还是这个大啥热气毛呢，干气毛呢这个，他们这个管的热性。那么供水知识就是说不能太满了，比如说这个供杯每个供杯应该是边上有个线条，没有线条，比如说大杯的话1指宽的，那么就是1指供；那么是小杯的话1指2。那么总之就是要看的时候正气也不能太满了，也不能太少了，以这种方式去供的。我也听在这，讲嘛讲的。这个吃都干是，但是呢吃都的他说的，他这样拉马人不吃啊，某个关键也真正在的，吃但是呢吃都的干呢的，但是的我马上就讲，这个你咱们等多少就讲的，的有个那么个的啦，说些的真正路，他们讲的呢，你那马里是。尤其在供水知识，就喇嘛仁波切很多次都呵斥过。那么这个就是供法，就是必须要如法。比如说这个供杯很低，而且这个供的水壶举得很高，而且声音很大，那么这样是不允许的。也对，出家也对的，真正路年马里，这个马里这个等下来推给的，咱们吃等下来推给的，真正出没得。这个也让通波也出没得，但是等下来推面的这个里路单的，吃那个路那，第个的有那么的。那么供水之时，壶嘴不应该贴在这个供水的供杯之上，也不能太高。就是靠近这个壶这个供杯之上的话，这样去供的话，那么这个声音就不会很大。不会很大嘛？这声音有那么的声，就会没有声音，没有声音的。哦呀，对，有人多在的吃的出家也，吃的高个什么就高的没人呢，他们这你没人那是。如果太高的话，那么你去供的话，自然这个声音就是很大的。如果就是靠近这个供杯去供这个水的话，那么就会没有声音。哦呀，对，这吃个的呢，别人通常的吃不的跟吃的嘛的，等下呢，家个的吃的快吃，吃上吃的，今年确实人家这个上的，这个人个上岸跟叫那个上，这个也是个人托起的。因为太高以后，你个水就会滴在这个供杯里，供杯里以后，这个水就会溢出来，溢出来以后，这个水就溢出来，就这样就成为积累恶质量了，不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对们着，等下呢吃的，对们着，烟弹啊，对这个大致等下马拉他说的他是这个呢，也是说的他说了，他会那。ngong tran dirin choba shemena ngo yong yaran choba de rugong kun choba de sham di ta so ngo ye sang tra tong sham jin de tim da gon risik 比如说供的是在我的前面的话，那么供应该从我的左手往后去供的。那么谢杯，那么收杯或者是谢杯姿势，应该从右手往左边而去谢杯的。对，这个拉玛蒙布了，说出有个大这个用说个亚人说的呢，对亚人也说个亚人日经的，听的说把德经的，听的有个的呢，他们多那拉玛人不知道，这个人不知道，他们花出人不知道，那把他们这个说的听的是热心。总之，供养的方式就是有其他的供养方式，但是喇嘛仁波切、唐嘎仁波切和华智仁波切的方式就是用左边往右边供，而右边往左边收的。我也听在这里，等下呢，等下怎么说呢？听在吃噜当的，听在这，这个马梅是这呢，马梅听那个，他瓦切虫，安那么那他说，等下怎么吃啊？吃米打的，他瓦切虫，马梅吃我那瓦切了，虫那瓦虫了，这个这个也用听从面的虫开的，看的都轮着过的是。供灯也是跟供水是一样的，剪给距离也是大小就是宽度要一样的同等，同样的是陈列知识、排列知识要整齐，不应该东倒西歪。哦呀，对，这个马梅路那那个马克的没钱呢，都是过那日子。那么供灯知识同样里面的酥油也不能太满了。哦呀，对，那供没钱呢，这个，然后供没穷呢是。
다 촉거는 바스다 파르치와 공체가 칸나 르몬다 요너린 디 르모얀 쳇드 등이야 말이지 也不能太少了。总之，每一个供杯边上都有个图案的，应该就是不能超越，也不能低于这个图案。 오야 더 다가 마르메드 마르케트 마르메 동업츠 동업트 마르 사몬다 츠고네 다가 사몬다 츠다데 동업 마르메 츠쿠난드리 동업 요티가 데 동보 마르케트 블루티가 tier dong tok tra tong mark lunya na mar na mar to ta dong sa manjik den drin jo na re ta marmet to mark den diri da den taka de bluk ta gan taka de bluk de yara chicha ken on ti ge sar ge dong sa ge yara bluk da de chicha dong ngu tra chicha de bluk gon re mo dong tok tra ta ta bluk ndu na dong ji en jo na re ta sik tim cholo dong se de nombo ze ne re ti dong se tra mo bluk da di was dong go de rom rom ze re jo ne rom rom ze re so ti ge ta chi chi rang ge hirwa morno ze ti mastyon yo ne re ta na ni ji tam che dong de matr ze go rar go na ma sam ba to en mar rom son da dong se dem chamo zi de nombo zi yara ti na ta rang hirwa no ze ge gu ba pa yon ten yo ne re ta na ta tam che dong se dem chamo nombo zi di matr ze go ran na rar sa mo tim bar sa mo yen ne re se 那么就说这个供所有知识，那么首先要把这个灯芯要这个是你稳固的，你稳固以后，这个到所有知识一开始不应该倒在这个灯芯的这个最尖上，不应该先是倒在下面，到了一定的程度以后，再从灯芯的下面往上，在灯芯之上稍稍倒一点，倒的太多了不一样，因为灯芯的这个尖是尖的，为什么它是表示是智慧锋利的？如果这个灯芯就出了以后，因为倒的太多以后，它这个灯芯就会缩了以后就会出的话，你的这表示就是你的这个智慧就会不锋利。同样的，以后你的这个点燃这个灯芯知识，因为太粗以后也无法点燃的，因此如果少倒一点，再开始就是倒在里面。那么这样以后，最后就说你这个因为灯芯尖上是很利，表示说智慧很锋利、很利的。同样的，一会点燃知识很容易点燃，应该这样去供的。哦呀，对的，马面说句呢，对的，这个马面매우 연나티 매우 그렇게 쳤던 저지 매우 민나 말미 저거나다 덤 쳤다 덤절 덤디 덤체야 더 차감 바르차르티가 연 덤쳤다 연더니 서버 차지네 팀다 고너리스 那么供养的时候，比如说全部供也是可以的，或者说做了很多而就是全部不供，就是中间间隔一个去供。那么一供完以后，再间隔之间的剩下的再供，这样去供也是可以的。哦呀，对们的，吃饭的那等住些，买没吃lunch的那，对们的是，但是这个的等时的那的讲那吃那。当知道是的，对了，做成的定着面子的，满地把的吃把锅那里是。供灯和供水都应该这样去种。那么供水之时，水中就不应该有谷类或灰尘或毛，或者总之含生这杂物不渣这些而去供的。哦呀，对，这个吃呢呢。知道是的，定的定的，做成的有那，但是去话个等生能得拉花接的，但还人偏杀进的等，这个等生跟我呢，这个他这个是的，他的有那的，就是的等。或者的定的一年的马的事。比如说，这个水杯当中有这个谷类，或者是有灰尘，或者是有这个汗生，或者是毛发之类的，不应该自己的手伸进去，就是说，就是去这些就是杂物或者是肮脏之物。同样，比如说供杯的背面有或者说有肮脏的，不应该用口气去吹掉这些灰尘，那么这个也不允许的。对。他多那马干嘛？他还真跟着把什么人把人出得的等的，我话拉说叫没把人自看，一到我嘛是下过的意思。那么总之就是水气中的水也不能太满了，极度太满了。那么也不能太满了，也不能太少了。供台之上的就是供水就不应该溢出在供台之上。总之就是一定要做到精致美观、令人赏心悦目。
我呀，对人的容事来讲，我把前边旁边出那么几些双把单的，出别那么把刚人讲他那。هم تردان قطر دين تدم زيكن يتوم عشينا جلوا تبجلا كبير جيرنگ سونم جت سوق جاتشم بوزوق بايم بي جني جام بابر تبشا غوسون普贤行愿品中也说：如是最胜壮念句，无论是哪一种贡品，甚至是摆放肉腻的形式，都要做到美观庄严，令人属心悦意。这样依靠共经诸佛菩萨之因，便可圆满自己广大的福德资量的。因此，我们必须要竭尽全力这样去做。哦耶，他对人真的认识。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onam de tamchi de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tu ba tribin sole do a do re go Oh